个图书馆呢，给我们对室内设计还有对建筑有兴趣的年轻人们提供了一个最大的一个宝库哈。那所以我们这个代表卢秀恩市长感谢我们建筑师工会啦，那还有几个其他的，包括室内设计工会等这些大家努力的合作哈。我们希望西西建筑馆就在我们的西屯的这个 K 塞斗书馆哈，能够来提供给全国对建筑有兴趣的年轻朋友们一个图书的一个宝库。那我们很多建筑师也在这里办理一些假日的这个志工的，给小朋友、给学生们一个建筑的一个讲座哈。那我们特别感谢建筑师工会的所有的会员们，还有黄理事长跟前理事长，谢谢大家，也欢迎大家多多到我们的西西图书馆来参观我们的西西建筑馆。3年前，我们西西图书馆设立的时候，台东市建筑师工会就跟西西图书馆建立一个全台湾最大型建筑专业的专业图书馆。那3年后，建筑师工会继续跟西西图书馆来做续约，把建筑师的能量，一直分享到我们的市民小朋友，让他们在从小的时候，或是他们不是建筑的专业，都能够去感受到城市发展的重要的文化性。所以今天都发局跟文化局都一起来见证这个事情，共同来成就未来建筑师工会的建筑师们在跟市政府一起合作，把城市发展的过程透过记录、透过分享、透过讲故事，让我们的市民朋友跟小朋友都能够知道这件事情，那把这个事情一直传承下去。那我想这是我们的郑明玉前理事长所开创的一个新局，那也非常感谢我们的这个文化局图书馆这边能够提供场域。那我觉得我们未来想要做的就是把我们的这个所有的课程更加深化，然后更加深入、更加扩大。那我们希望这样的一个做法能够真正落实我们建筑专业团体应该对于这个社会有所贡献的一件重要的事情啊。那我希望未来的推展能够更顺畅，谢谢。